看什么看啊？赶紧走啊！没见过这么大宅子，长长世面。好了，赶紧走啊！兄弟，这地儿真不错哎，有山有水的啊。这水是从哪儿流到哪儿啊？哎呀，不是你一直不说话，我一个人说也挺尴尬的。我跟你说啊，兄弟，这个花啊，它特别不好养啊，它娇贵着呢。啊，这个花它不能不浇水啊，水也不能太多，反正就是这阳光啊，这个空气质量什么的都有要求。这花北京养不了啊，就咱们西湖合适着呢。王哥，有什么事儿，咱有话好说嘛。好好说，你不听啊？说吧。说啥？听说朴道也就是张定邦的家在狼贝塔，他藏在这儿，小日子过得不错。我就是想跟你打听打听他们家的地址。王哥，这我真不知道。我要知道，至于在这儿被你拿枪顶着吗？朴道每个月飞一次狼贝塔，你敢说你从来没见过他？见我肯定是见过，可他老婆孩子藏哪儿，他也不可能告诉我呀。都知道那是他命根子。我相信你，他不可能告诉你他老婆孩子藏在哪儿，但是从他的言行举止里，你没看出来点什么吗？没有。再好好想想。真没有，我们谈正事儿都是。可能你得换一种方式再想想。王哥，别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这趟浑水你不想趟也得趟。1、2。我说，王哥，我只记得上一次我见他的时候，他打了个电话，提到了儿童遥控飞机，还说要把市面上的各种型号啊、款式都买回来之类的。Hello 也听不懂。那个，我能不能出去，到外面走一走？哎呦，你赶紧过来吃饭。怎么听不懂？这比划也看不懂。哎呀，你跟他说，你不是对牛弹琴吗？哎呀，累死我了。你先吃吧，赶紧吃吧，趁热。哎，不是小哥，那个，你看啊，我也不能出去啊，但是又闷是吧？你能不能给我搬一盆花来？我看看解闷什么的。这周围我跑哪儿给你弄花去啊？有，我看给厨房送货那个，他那天就捧了一捧兰花，特别好看。你去找找呗，你们肯定也不要是吧？你就给我呗。行，我给你找找，你先吃着啊。谢谢啊。这上面的飞机我都有。那这个呢？叔，这个我没有，你能让我玩一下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但是你要告诉叔叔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刚初。刚初啊？叔，你能把这个飞机卖给我吗？那可不行，这是叔叔的宝贝。但是呢，你可以把你家里最好的飞机拿出来跟叔叔比赛，你要是赢了，这架飞机叔叔就送给你。好，叔叔，我们拉钩。来，拉了钩，我们就是好朋友了啊。
放学了，我们回家。去了，回家。叔叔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叔叔再见。再见。看着不像啊，这也太普通了，这可不是张定邦的风格。普通才有问题呢。住在这样的房子里面，接孩子还带2个保镖，这不是此地无银300两吗？嗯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是吧？是不是可好看了啊？是呢，是呢。嗯，这小紫花，谢谢你啊！不客气，不客气，你赶紧吃吧，吃完叫我。好，多谢多谢。刘局，谭豆豆信号发回来了。哎，豆豆，你能听见吗？我是乔梁。就是张宁萌发现我的身份了，他把我关起来了。你的情况我们这边已经了解了，你现在要注意的是，要确保这个信号器在你的身上，不能被人发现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随时了解你所处的环境以及你的情况，明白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豆豆啊，我是刘丽人，你呀放松一点，压力别那么大。现在整个形势对我们有利。另外，我告诉你啊，靖远呐不但安全，而且张定邦的家人已经掌控在靖远的手里，所以从大局上看，形势对我们有利，主动权在我们手里。哎，可能是啊，靖远会作为交换条件，张定邦呢就会带着你，去一个地方，你也不用紧张，就跟着走，一路呢都有我们的人，最后有一个问题，我只是提醒你啊。已联络上豆豆，按计划展开行动。
记住啊，轻易别开枪，尤其是对女人和小孩。是。快走！站住！往哪儿跑？站住！站住！刚初啊，听叔叔的话，叔叔不会伤害你。你们是谁？到底想干什么？想要活命就听我的。好啊。喂，文叔，搞定。相片传过来。怎么样，照片好看吗？蔡炳坤，你他妈自寻死路啊！阿爸，亏着上次你逃走的时候啊，我送你看着你带着你老婆孩子。你敢？你敢，我有什么不敢的？而且我手上的筹码还比你多一个人啊！蔡炳坤，你他妈是了解我的，我张定邦想弄死一个人，绝对不会让他舒舒服服的死的。我是了解你啊，所以我才去找你的那个命根子啊！啊，阿爸，我不想跟你开战啊，让你听好啊，谭豆豆一命，换你老婆一命，那刚出的命，你就拿你那份销售网络来跟我换吧。我给你2个小时，你考虑吧。敢他妈威胁我！好。帮叔，开门。好。